肚子疼，疼了多长时间？这次疼了有1分钟。他现在主要是头给小孩，疼了你肯定得剖了。肯定是掏，我们就是打算就是掏。今天晚上他要是这样疼，今天晚上可能就一会儿就得掏。是的，就掏吧。我现在没感觉到太动，没事，我怕它不动很正常。别太紧张啊，医院很快就到了啊。好。在医护组不断的安慰下，孕妇渐渐放松下来。羊水流完以后肚子小好多呀，里边还有好多呢，哪里流完了？里边还有好多羊水呢。我之前肚子得这么高。啊，今天晚上我看见他。看点那大帘子啊，铺点这帘子啊。咱倒个床，床单怎么样啊？点一下那个去。行，大夫，我肚子好疼。啊，马上就进去了，进到病房里头有大夫，麻烦